愿意嫁俾我？愿意。妈妈从小拉拔我跟我妹长大，那从小我上课的时候就很爱睡觉，常常都睡过头，那我妈就会开车接送我，载我去学校，那从来都不嫌烦，很感谢我妈。对，妈妈谢谢你。爹哋妈咪一路以嚟对我的栽培，因为有你哋做榜样咧，令我一直都好期待婚姻嘅美好。由细到大睇住你哋咁恩爱咧，不知不觉我拣男朋友嘅眼光都变得好高。但系你哋可以放心，我嫁咗个好老公，东和好锡我，照顾得我好好。未来咧，我都会好好咁样学习做个好老婆，继续以你哋做榜样咧去经营我嘅婚姻嘅。凯燕让我成长很多，那很幸运可以跟凯燕共组家庭。那我的那个信用卡副卡也已经交给凯燕了，就以后请你多多指教。我们从最好的朋友到我们为彼此人生道路的另一半，东和的每一个人生计划跟每一件事都是以我为优先，也很愿意包容跟迁就我，让我可以在台湾有一个温暖的家，就不用再租房子了。开心我遇到一个可以想要相伴一生的人，那未来呢，我们就一起把日子过好吧。